人为什么会有邪念？那是因为他的心不正，故而称之为邪。菩萨说，长时间的邪念滋生，会让一个人变成恶人。你们听听这句话，就知道世间的恶人是怎么来的，不就是他的邪念太多了吗？有的人学佛后，他为什么会变得不正常？就是他经常用邪念滋养他的心性，久而久之，他内心就有了心魔。心魔是由邪念而生成，这是菩萨今天跟我讲的。